两首歌呢，大家也是非常的熟悉的。请跟我一起打开这个小册子好不好？歌词册子的最中间一页，再往后翻一页，就是《Do Re Mi》这首歌歌词的正的开始那一行。大家找到没有？接下来这两首呢，都是选自电影《音乐之声》的插曲，非常有名。一首是《Do Re Mi》，一首是《Edelweiss》雪绒花。尤其是这首《Do Re Mi》啊，已经是被收入了小学的课本里面。我们现在复习一下，看你们忘了没有？我们就唱两句，试一试啊！来 ，Do a deer a female deer， 大点声 ，Re a drop of golden sun。好，保持这个感觉，一起跟我们一起唱啊！